好，来介绍完光量子论以及光电效应以后，我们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把光量子论用来解释光电效应这一个现象。好 ，OK， 那它的解释方式就是说，我们所谓的光电效应就是照光能够产生电流，对不对？那它的解释就是在解释说为什么光照射下去，光照射在金属上面，金属会产生电流，这样可以吗？好，那我们就说照光的同时呢，光子因为具有波长或频率而具有一个能量嘛。这个光子的能量是多大？光子的能量我们可以知道说 ，OK， 依照光量子论了哈，来，依照光量子论就是绿色的范围哈，E 就会等于 H 再乘以 F。所以我们因为具有一个频率而具有一个固定的能量嘛，对不对？好，那这个光子呢，一颗光子去撞击一颗电子的情况下，它是不是就是以碰撞的方式把能量给电子？这样可以吗？那这一句话就能够解释几个东西。第一个东西就是因为电子的能量是来自于光子，再来就是光子给能的方式是全给或全部给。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知道一件事情，就是说光子的能量就会等于电子的能量。那电子得到能量以后，它做什么事？第一件事情，它是不是要脱离原子的束缚，对不对？它要脱离原子束缚的情况下，是不是要消耗一个能量？然后再来就是它剩下的动能，这样可以吗？好，那这个脱离原子束缚，我们就必须要去取决于它是哪一个金属的种类，因为每一种种类的原子给它外围的电子的能量束缚的那个能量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就说这个东西，好，它就叫做公函数，这样可以吗？好，所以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件事情，我们可以知道说，这一句话提到碰撞两个字，我们一般来说可以知道说，颗粒性的碰撞会是不需要时间等待的，就好像你两颗球撞在一起，它难道会酝酿一段时间以后再爆发开来吗？不会吧，对不对？撞到马上弹开嘛。那如果这个东西我们可以讲远一点，就是说，如果我们今天不是用颗粒性的碰撞，我们是用波动性的给能量。波动给能量有什么特色？你那个绳子是慢慢的从平衡点跑到最高点，然后再慢慢的跑回到平衡点，再跑到最低点。所以如果是电磁波来解释，是不是就是传递能量会需要时间等待？那颗粒性的碰撞是不需要时间等待，这样可以吗？好，所以它为什么不能用电磁波来解释？这是其中一个原因。好，那再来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的能量大小，我们说一个光子的能量是这么大，啊，一个光子的能量，啊，一个光子的能量叫做1光子，就会等于 H 再乘以 F。那我们光的总能量就会等于它的个数再乘以 HF。好，这是一颗的。这有 n 颗，这样可以吗？好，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光的强度就是它的总能量的大小，取决于这个个数的大小。那因为光子我们讲过，它是一个爱得轰轰烈烈的人，难攻敢爱敢恨的人，对不对？所以他说，你要么就接受我的全部，要么就全部都不要。啊，再来第二件事情，其实这一句话的言下之意是什么？你不要听到有人跟你讲说，你要么就接受我的全部，各位就好开心哈。尤其是各位男同学，跟我谈点哈。OK， 这一句话的意思就是说，你也要给我你的全部，对吧？啊，所以这一句话的意思就是说，你只能接受我一个人，你不可以有别人。哎呀，怎么那么厉害？你后面有长眼睛哦。哇，我本来想说要期待他蹦了哦。来，好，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这样。好，这个东西就是我们用光量子论去解释光电效应。好，那会有一个类型的题目，它是这样出的。他说呢，如果频率越大，那么剩余动能就会越大，电子的动能就会越大。这句话是对的，为什么？在同样的一个材料底下，如果我们频率越大，代表光子给的能量越大，代表电子的总能量越大，那消耗掉的能量固定，剩下来的是不是就是越多？这样听得懂吗？可以哈 ，OK， 好。那如果我们说 N 越大，代表的是打出来的，那这个东西我们把它写清楚哈。我们说光的强度，光强度越大，
这一句话等于光子的个数越大。啊，光子的个数越大，可以推论到一件事情是什么？是不是所打出来的电子个数就越大？对不对？那这个东西是不是就可以等于电子的个数？是不是就去影响它电流的大小？啊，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影响到它光电流的大小。这样听得懂吗？可以哈，可以啦，把它整个想一次啊。所以以上大概就是我们光量子论、光电效应啊这两个主题，它比较可能会出现的一些内容。好。